爱同中书，好朋友，性朋友，该学用生，三观不搞性灵其二计，身心一度，恢复本性之自然。一日一时，按世界为清平，异世界为善道，大道之行也。接落啊，转现以灵，互灵不得清其心，事若有所将。有有所着，男有婚，好地呀，我变装机器。機器地人機不處理事啊。各位好，你不必。来，过来，太上心前天。来，老不管，你们要不要来呗？对了凉，对了凉呢，你在那个时间啊，来，老不管，大道无言，情欲天地。大德无情，闻名必观；大德无名，两用万古，好比一名，两名观德。这个咱们通悄会，安利这啊。运动有情，安亲得道。天动地心，人心不动，人动不静，上不灵官，离心万分，天下独其源，当下第一，一念中天天。在世在心，无灵之后天，心教，灵心后天，地狱天行，小灵天地狱，地心主经，天心，地心主经。暗看无啦，把见免烦恼。咱的翕出去拄暗，安尼翕出去拄暗，无简单，呵呵，啱啱，看，能见之者，心无其事，快欢喜。观其文，观其文，三甲第五，为健康，观空一空，空无所空，所空即无，无亦无，无亦无，当然相信。切无所失，有意连心，有意不生，哈哈，即是真正，真正，真常应分，真常
的性，吉祥的性，祥应祥经，祥有祥经，祥清经义，祥清经义，处处清净，严力真道，毅力真道，行为的道，水平的道，是无所得，为化众生，名为的道，莲花居甲，考传圣道，高温环，上书经，下书后经，上定不定，下定不定，接着之者，接着之者，不明得定，不明得的，众生所以不得真道者，众生所以不得真道者，唯有妄心，唯有我心，亦有妄心，即应其时，亦应其时，即着万物，亦着万物，即生贪求，亦生贪求，即是烦恼。烦恼妄想，忧苦心心，变做动了，流浪生死，终临苦海，应心真道，真常之道，好者自病，一无道者，常清净。